大家好，我是小高，我们今天去朋友家学技术，以后用得着。姐爷，我来看你砌砖了。啊。我来看你砌砖。你练哪样东西？啊。你练哪样东西？我。啊。我砌砖不会。哦。大爷，你的旗帜练装了吗？十多年，师傅啦，你头一次骑砖，该跟我一样骑的，该又该软又软的。嗯，我这点子嘞，你白给我你头一次骑砖啊？白死了，给你看。我等你白死一下，看我看你没骑就得。不好说，师傅，砖打大了。一路都过分呢。那大爷，你十多年了嘛？你二十岁、十几岁就开始小骑了喽？十多年嘛，那十多年一年间猛骑都一发骑了吧？还是要拉鞋呢啊？骑虎心里这是万年的很够是。就是十八公分嘛，等于就是，然后再横一块砖，竖一块砖到你后端。嗯。那这个两块砖横起叫二十呢？二十四公分加上。对，那这就有个十四公分。嗯。哎，为啥这是多出个单数嘛？嗯，加十那个加个回风。回风等一厘米。嗯。然后就变成37个。哦。二十四加上，我再来加。嗯，一个摊子好像就要八块嘛，十块那种的。十块左右，我三块钱啊。你觉得他们砌的砖怎么样？下面评论一下，下期见，拜拜。